大家好，我是小芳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身边有很多的朋友感冒咳嗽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道好喝的养生汤，做法特别的简单，营养又美味，止咳又化痰。下面一起来看一下是怎么做的吧。首先我们准备一个白萝卜，白萝卜水分足，口感更加的清甜。然后我们在中间切开，切出一半就可以了。然后放在一个小盆里面，再准备一个雪梨，之后再准备适量的金桔。平时我们多吃一些金桔，润肺止咳的效果特别的好。这是我在超市花4块钱1斤买的，像这样单独吃也非常的好吃，还可以补充维 C。这几样东西都不需要去皮，在里面放入1勺食盐，然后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把它搅拌均匀，把食盐化开。像这样给它浸泡5分钟，5分钟之后再把它搓洗干净。清洗干净之后，把它捞出来，再用流动的清水把它冲洗干净。冲洗干净之后，对半切开，把它分成4份儿。然后再把它切成薄片，切好之后把它收在盘里面备用。接下来再把金桔对半切开，切完之后收在盘里面备用。接着我们再来处理一下雪梨，先把它对半切开，分成4份儿，把中间的梨核去掉，改刀再把它切成薄片。切完之后和白萝卜收在一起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一块生姜，把它切成薄片，把它切得稍微小一点。切好之后收在碗里面备用。接着锅中倒入适量的清水，然后把切好的所有食材倒在里面，用铲子把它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，大火把它煮开。烧开之后，往里面加入2勺的红糖，再往里面加入3、4克的冰糖。冰糖具有良好的润肺效果，用它来煮汤喝，效果非常的好。把它搅拌均匀，盖上盖子，转中火给它煮上10分钟。10分钟之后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里面所有的食材都炖得非常软烂了。现在关火把它盛出来，出锅给它装在大碗里面，就可以美美的享用了。这道汤食材非常的丰富，营养价值也特别的高，老人和孩子都特别适合喝。没有感冒的朋友也可以作为一道养生汤，也是非常不错的，能起到很好的润肺效果。喜欢的朋友就赶快收藏起来试做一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留言、转发哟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